好啦，开始。第六个，还有第六。来，我们今天来看上尾仔节台湾的气象台湾。诸位教材内底吼，加简单哦。有3之5，就是气象报告。你去年有个教材气象预报，来，今天要排掉哈。来，咱看这内底吼，讲4个咱台湾常在看到的。因为气象，因为天气造成的灾害。大家看第一个，来第三，风台吼，台风的风台吼，咱台语啊，可以做做做美国的物件，你可会当以啥物来做？客人啊，客人就是拿过来的东西。客人像动物哈，咱讲公鸡，咱台语变过来叫鸡鸭，小讲啊母鸡咱叫鸡母。好，这是因为咱文法无共，文法无共，台语会加了名词吼。第二点款，它个名词的二点款，形容词的后边。第二，咱无详细讲这啊，咱直接上台语，咱好了解吼，咱来看这台语。来，这美语安怎讲？登升吼。黄酸雨吼，咱台语讲黄酸雨，长长啊吼吼。寒潮啦，叫寒流啦吼，那个一般比较宽啦吼，来干旱。干旱。好啦，咱节看哈。咱上开始看这风台，风台是咱热天的时阵，伊的顺序是为美语开始讲吼。好，了解咱是讲美语。春末夏初，咱第有讲过，迄个自由风。拄仔咱的天气甲咱剧团吼，两个说咧相当的时阵。两个伫遐抢赢无输赢的时阵，所以这封面伊的高接面，若拄仔天气台湾的上顶悬啊，迄个台湾上空，咱就会形成这美语封面。所以美语封面的时阵吼，伊会落雨，而且伊的雨拢诚大，而且落足久，落足久，大概几礼拜几个月。所以有当时拢会造成这灾情就是咱讲土石流土石流但是咱无法度无这个规模什么咱无这咱有当时尤其南部，因为咱无南北季风的大带雨量咱会欠水我们会有缺水的危机。头前几两个就是咱台湾上主要带来雨水的天气，风台、甲两声雨、台风跟梅雨。那当然这个梅雨这个历史就是长江一带有梅子成熟时，所以用这个梅雨。有人写做发霉梅。写做发霉梅用久嘛，感觉有道理因为你雨落足久拢会
发霉就是啥？生菇啊，生菇啦吼，因为霉菌就是香菇安尼，啊，发霉就生菇。咱像咱油盐高雄花海的吼，迄水分、迄湿度拢较悬，所以咱迄物件相对生菇。你即摆就用迄个 CD 唱片啦，因为连迄个 CD 唱片也会生菇。而 CD 唱片发霉菌吼，从外面伸进去，把 CD 迄个铝阿鲁米迄铝层吼架去哦。因为你一个 CD 录个声差不多70几分钟至80分钟，啊你若录较满吼，外口有当时会跳脚。啊免讲咱的像迄药啊啦，还是像迄翕相机啊，迄个珍贵迄镜头仪器，啊咱湿度管拢会生菇，所以咱这梅雨啊，你若发霉毛得力啊。好，再来咱讲着风台，风台是7月到9月发生，你看伊的统计吼。这是西太平洋发生的吼，你会看，规年抗天拢有吼，但是上侪是7月、8月、9月，这三个，这三个，一般来讲吼，发生就发生吼，你若讲1月吼，伊发生的要走入来台湾吼，无啥可能，啊，就算伊发生啊，伊的方向也袂行为咱台湾来，啊，风台哪来的？伊是热带，伊的前身，热带海洋、低压、天气热。7月到9月，天气热，伫海洋顶外的低气压，咱之前讲过吼，低气压会造成上升气流，上升气流会有云。你若下骹是海，这水分阁愈多，所以伊的云阁愈高。而且咱讲，升到高空，凝结是一种放热，放热等于放出能量。所以风台的热量就是安尼来，伊的热量转成伊旋转的动能，所以咱风台会知讲伫海面，互伊愈起愈大。所以一个风台若伫海面行愈远，照讲伊会愈来愈大。啊，所以倒面过来，风台若离开海，行入来陆地。伊就愈来愈弱，因为伊无海水，无即个水分提供的能量，没有水分提供它能量，啊有当时就转变成热带低气压，尤其落于迄个中国大陆内底，迄个愈来愈细，啊就变成低气压，啊尾啊同它细去，同它小气去，好，啊所以。咱台湾，咱因为讲过吼，咱低压一定是逆时针方向。啊，标有一个台风眼，因为你个台风中心一直设定伫中心吼，拄啊拢无风，但迄个中心也照，所以你若中心离过你有忽然间拢天气拢好起来，但是只要过会发生啥物代志？因为即个咱讲风台湾嘛，台风眼总是无风无雨嘛。啊，但伊若经过，伊的外围拄啊是风速上紧的所在，上强的所在。所以你的台风眼经过近几列，风吹到足紧的，啊，忽然间拢啊无风，但因为伊会走，台风眼原地踏步，伊行过迄阵。懂吗？忽然间，搁强风起来，而且会发生啥物情形？伊风的方向会安怎？它的风向会怎么样？
倒变过来哦。因为哪咧行过来，爱伊旋转呢，你啊，本只这个方向，伊行过了是唔同啊，风向马上变成反方向，所以台风眼经过，除了风作用，有会甲无去，来个变作用，是吧？伊个风吹的方向会倒变过来。这是台风眼经过都好判断的所在。来，当然中上严重啦中上严重。红台风会带来豪雨下骹来课本120页，人民注意台风。我认为我笔电歹上去修理无我有个我爸有咧摆好诶，无我就借一台啊那有咧摆时间个历史上有名的怪台中央气象局选出几个怪台风，那3个要给你们当场看那个，你那看为关。但是我印象上深的，高雄人印象上深的，也民国66年的时候，我要大别出席，我读小学。民国66年的时候，有一个台风叫做塞洛马台风，它可以绕塞类的。咱台湾安尼，咱红台咱有护国神山对中央山脉。那个台积电。所以咱的红台若安尼过来的，东部都严重，中央山脉动起来。咱高雄遮拢无啥物有风有雨啦，伊袂做害啦。咱上惊啥？从下面传上来。这边过来，没有屏障无动。民国66年的时阵，塞洛马台风伊要怎行呢？因为巴士海峡遮一路行一路行，过这个巴士海峡到遮这阵拄大家下班7、8点气象局看嘛要下班伊就讲这可能安尼预定路线就这样过去了。结果这塞洛马行一个90度的转弯，直扑高雄而来，肆虐一整晚。高雄的厝。甲因倒百几斤，互伊吹倒百几斤。你不要说房子啦，你有看过码头那个后备吊车？像拱门那种2台那塞洛马扫到旁边，跟个废铁一样。不要说房子啊，连那吊车不能信你人一走出去就飞了。我印象，我上那印象就是呢，迄当时我读小啦，阮爸咧行船咧，我爸在跑船的，讲差不多半当时间拢无伫厝，阮妈带阮2个囡仔我甲阮妹2个囡仔，迄天风台来，莫讲无第2日停电咧，停电之外阮楼骹细人迄个吊顶的，伊个扛棒互风吹规个扛棒安尼杀过来，甲阮这边的窗规听咧听规个弄破。伊个扛棒都无吹扫的，伊若即若离，了知？伊个安尼一直扫进来就是一直感觉好像撞进来。我行要死阮妈晒拖把拿红衣去落遐插。公车坐站的扛棒，土的扛棒你看行伊弄出来，就撑着那个扛棒
伊是迄个电器行的头家吼，伊把窗仔拢破啊，伊拢无第二三，伊有对讲机三个对讲机互嘛，因为吼，迄个时代治安中，伊即摆搁较差，所以伊灾难有当时啊，迄个小偷盗窃都趁机啊，伊窗仔搁拢弄嘛，伊三个对讲机互嘛，讲有什么事情，拢无电啊。啊，我迄阵同台吼，隔天我搁要上学哦，因为无电啊，人唔知讲有没有停课啊？哦。结果我们还很认真的哦，那个背着书包要上学去哦。结果哈，我们发现哦，迄阵我拢行路啊，父母哪有时间上啊？结果我们发现哦，走3步会退2步。哦，走了几步之后又回家了。不是，我们明明往学校方向走，为什么又回家了呢？因为被风吹回家了。后来，不喜欢不被一想，可是我惊袂去啊，我们就走过去了。你刚刚他讲迄个，哦，你我想喺那里采讲诶，都厉害红台。台风灾害这样里面讲啊，第一强风，第二豪雨啊，会倒灌，啊，会倒灌。来，加有一个哈，土石流，这把讲结合啦，因为哈，梅岭洪开加梅雨。太土石流，但是落雨就抢来土石流，给山崩啊。后来咱看这个山吼，因为这个地层哈，伊特别下块地层经过折皱，它会成这样的分布。跟经过侵蚀，伊下块地层就是安尼。通常一层一层间哈，伊会滑动。所以这边叫做顺向坡，这边叫做逆向坡。对一边它容易发生山崩，哪一边容易发生山崩？顺向坡还是逆向坡？顺向坡啦，因为这规片的骨落来吼，会脱离骨落来。所以这山坡地尤其是顺向坡，你若较踩顺向坡吼。通常人讲会从迄个所在，尤其袂使起厝，因为山坡地你袂晓起厝的地方都俗，这地方都贵的。山坡地的袂当起厝的，拢一分一分咧卖吼。你会当起厝的这地是一片一片咧算。当然，咱做侪年前有一个林肯大郡的代志，就是台北县，即摆叫新北市啊。那个梯家，300哦，都4月处哦。我家门前有小的，后面有山坡，有山坡上面土石流，小的水灾多。这是查某主要算了嘛？第一栋倒来，缀着第2栋歪去，摕去第3栋宾馆。所有居民吼，仓皇逃出，迄新厝哦。迄贷款拿无偌久哦，搁有20天的贷款要拿的哦，结果厝袂大只啊，上较大，第1栋倒来，甲第2栋弄歪去，摕去第3栋宾馆。比讲第3栋更大一栋，你感觉大？所以造出来，哪关真理活？这啥啊？人谋不臧啊！顺向坡可不可以盖？不能盖，对不对？谁管能不能盖的？县市政府的官员啊。我建商可不可以用很便宜的钱买了这个山坡地？买了之后，请政府的官员帮我改成建地，赚多少暴利？塞个几千万的红包算，他赚都用亿来算的，结果300颗嘞，
不知情的去买房子的，全部倒霉了。好，那山坡地哦，莫讲迄个，当然这是一种啦，咱包括你山坡地宾馆区迄个。游乐区啦、高尔夫球场啦、别墅啦，啥物开发拢爱，咱小嘛是安怎爱环境影响评估？给咱莫讲你个大型开发，你爱环境影响评估，袂要甲大家讲，这是你顺向坡，这对生态有什么影响？啊，你有什么防护的措施出来，让影响减到最小，取得一个生态的平衡？你爱做这，我不准你开发，啊。因为开发是暴利哦，所以近年有一个单位叫做荒野保护协会，让小众募款100、200、1000、2000这样募，等他积了一笔钱，他干什么你知道吗？他去把一座山买下来，他把这座山买下来干什么？什么也不做，丢着让它荒凉在那里，假暖。今仔伊无买，财团买去，就甲开发。伊若买落来，财团就买袂去，因为伊不爱卖啊，他不会买，所以他买了他也不会怎样。他买了放在那边，伊敢有趁钱？无啦，伊钱哪来的？小虾米给他捐钱的啦。啊，伊比得过那个有赚钱的大财团吗？比不过啊，比不过没办法，台湾那么多山，能买一棵算一棵，能保护一棵算一棵啊，就跟采访比赛啊。好来，转来咱看寒流啊，寒流咱讲的恁地团吼，来恁空气，啊寒流前2、3啊，咱拄啊寒流啊，寒流来咱会做寒啊，咱做寒袂要紧啊。你有去过台北看过迄个街头的流浪汉无？有吼，就伫咧万华车站。嘿，你第一个看到大开眼界无？我前几工去台中的马路呢，我咱高雄咱去看，毋是我错啦，但是无遐大规模。哦，迄规排的呢，规排，你流浪汉安尼困规排的呢，伫咧车站遐。规排呢？他也寒流来诶。哇，9点。以前他表演一个司员很有名哦，是我不讲他名。一个市政府讲，这都歹看诶，一个人啊对流浪汉，叫伊喷水诶。喷水。寒流来呢，叫他喷水呢，挂走呢，挂人呢，干嘛？都要求嘛。所以啊，这寒流来，人会死啊，迄个动物嘛会死，养殖业啦，渔温啦，迄种冰冻，吼，一样冰冻，会过去嘛会死吼。农渔业拢是，再来干旱是咱头前的梅雨甲风开无，尤其咱南部，所以咱拢讲爱节水啦吼，拢爱节水，所以咱爱去水库，咱水库有生态问题，所以你爱会记吼，所有的物件拢是讲求平衡，你莫讲。100%环保，我甲你讲100%环保，什么品种会当做100%环保？就是人类通通灭绝的100%环保啊！你无可能讲不开发，哪件环境保护一定建立在我人生存得很好，你可以生存下去了，啊，我怎么样跟自然取得平衡？这种重要，咱袂当为了咱生存。都自私，都不顾环境，原因什么？你若不顾环境，你后果反噬到自己身上，一定是这样子，也会让你过得不好。所以咱还跳咱的道德，咱的环境意识，比讲啊，我外崇高，
是因为要让我过更